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空降成都，携手浪琴表共赏2025夏日新品，优雅气质美成风景线。浪琴表中国区副总裁解其先生佐，成都 SKP 常务副总经理李小晨女士右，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中，一同为展览揭幕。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佩戴迷你戴绰维纳系列尖金款腕表亮相展区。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佩戴迷你戴绰维纳系列尖金款腕表亮相展区。浪琴表2025夏日新品线实展。浪琴表成都 SKP 直营店。浪琴表成都 SKP 直营店。2025年6月，成都仲夏伊始，浪琴表于成都 SKP 呈现2025夏日新品线实展。浪琴表中国区副总裁解其先生，成都 SKP 常务副总经理李小晨女士携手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优雅亮相，奏响时间艺术与夏日灵感的交响乐章。此次展览特别珍现2025全新浪琴表实际杰作，包括全新康卡斯系列跃动腕表、迷你戴绰维纳系列尖金款腕表、先行者系列祖鲁时间1925腕表以及高频精密天文台系列碳纤维腕表等新品实际，以匠心工艺谱写夏日优雅诗篇。2025夏日新品线实展以灵动音符为灵感，采用标志性的浪琴蓝作为主色调，缀以银白光影线条，巧妙捕捉阳光掠过水面的瞬间动态。环形展台自中心漾开层层时间涟漪，演绎分秒流动的视觉诗意。2025夏日新品如音符陈列其间，构筑灵感与时间艺术共鸣的沉浸式体验空间。展区以互动装置重构时间体验，在 AIGC 音乐工坊，宾客可挥洒创意，谱写专属的夏日旋律。步入光影迷宫，循指定路径行至中心，空间瞬时绽放蓝色渐变光晕，伴随轻盈旋律，定格夏日灵感迸发瞬间。动态影像区则提供多元创意拍摄体验，无论是与明星同框，还是创作夏日主题大片，为每位参与者定制专属时光印记。活动当天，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佩戴全新迷你戴绰维纳系列尖金款腕表亮相现场，演绎夏日优雅风尚。我手上的这款迷你戴绰维纳系列尖金款腕表，镶嵌明亮钻石，尽显优雅气质。恰到好处的尺寸，很合适日常佩戴，可以搭配不同场合的夏日着装风格。双引号。同时，浪琴表优雅形象大使赵丽颖亦特别探访浪琴表成都 SKP 直营店。店铺以简洁的几何空间设计，巧妙融合浪琴蓝、米白和深木色等雅致色调，打造优雅舒适的实际空间。正值仲夏，店铺精选多款经典表款与2025新品实际，将夏日分秒凝萃于万间方寸。赵丽颖的亮相不再只是带货或宣传，而是一次对时间之美的视觉诠释。她身着简约而不失优雅的礼服，佩戴浪琴2025年夏季新品，神态从容，举手投足间便散发出从容与自信。就如同浪琴以优雅永恒为品牌使命，赵丽颖此行的每个瞬间都与时代节奏对话，展现出一种属于当代女性的温和力量。品牌线实展本身融合了展厅艺术、灯光设计与人文场景，现场布置仿若夏日画卷，鲜花、青草、镜面与光影交错，浪琴表的新作宛若时间花朵在其中绽放。而赵丽颖就像生动的时间教主，契合整体氛围，让人忍不住驻足。她与浪琴优雅形象大使的角色契合度可谓天衣无缝，不仅是颜值，也在于她所代表的成熟自信与生活质感。这次活动讨论的焦点不仅在新品上，还有与观众在现场产生的情感共鸣。成都作为西南书写都市新风貌的闪耀地点，对时尚与文化抱有旺盛兴趣。线下展厅人流涌动，粉丝和观众因赵丽颖的出现激动欢呼，
这种偶像力量所带来的号召真实可感。而媒体与路人镜头也捕捉到他与粉丝互动时的亲和力，签名、合照、微笑问候，极具亲切但不失风范。这样的距离感恰到好处，正是现代女性魅力的典型体现。品牌和潮流结合，从来不是锦上添花，而是要在理念与形象之间找到共鸣点。浪琴新品以夏日之光时间的花园为主题，主推清新色调与优雅材质。而赵丽颖所展示的气质，也在于她身上有一股初心与宁静，不被潮流迅速淹没，而是选择沉淀后的精致与魅力。她不是只靠颜值存在，而是有思想、有态度、有自我表达。她可以活泼，可以滤性，也可以在夏日午后配上一杯咖啡，静静翻阅时间的故事。这种轻奢但不做作、温柔却有力量的个人风格，正是浪琴想要塑造并传递的品牌调性。很多网友评论说，这场活动仿佛是一场时间的仪式，从产品到人，从粉丝到城市，都在与时间进行对话。浪琴新品 Tick 动的不只是时间，更是一种生活态度，慢下来，专注于当下，感受每一刻精致的美。而赵丽颖以她的艺术方式，将这种时间观具象化，让观众从她的眼神、微笑、动作中读懂何谓优雅与从容。这种从精神层面与观众产生共振的方式，才是品牌与代言人的最高境界。有人可能会说，这种明星任务不过是一场活动，但我认为它的价值在于传播。当一个具备影响力的女性愿意代言优雅这个泛泛而谈的词汇，将它用自己的风格诠释，正是社会审美升级的一部分。成熟女性可以柔美，可以理性，可以自信，不必陷入出众或平庸的二元对立。都市人可以沉下心来注重时间，也可以潇洒自在，不被快节奏吞噬。这种价值观的传播意义，或许比任何美图更耐人寻味。当然，活动的现场也存在热度与争议，比如高价新品是否会让普通消费者感到遥远？创新展示方式究竟能否留下持久印象？粉丝互动是否真的触及精神共鸣？这些问题值得深入探讨。但是赵丽颖此时的状态、品牌对美学传达的重视，以及城市里观众的情绪反馈，都表明今晚时间有了温度，城市有了故事，代言人有了使命。结束语：我想对每一个关注这次活动与赵丽颖的观众说，感谢你们让这场时间与美的盛宴不只是商业活动，而是真正让人体会上优雅为何物。也希望你在今后的日子里，别总在匆忙中焦虑，偶尔戴上钟表，戴上耳机，放下一切，与自己来场夏日时间仪式，喝杯茶，读本书，和朋友闲谈，在阳台晒太阳。也许你会发现，生活的仪式感就藏在你我的日常。赵丽颖与浪琴为我们揭示的，不只是新品与活动，而是生活的另一种可能。用优雅回应浮躁，以平和驾驭节奏，用从容赢得自我尊重。夏日未尽，风动钟声，愿我们都能成为时间的朋友，而非奔跑的陌路行人。谁都不服就服他。王一博泡面头出镜，社交动态一发全网沸腾。王一博以炸毛泡面头加峭壁自拍强势回归，用硬核攀岩诠释我就是这么随意的耿直哲学。从街舞到赛车再到绝壁自拍，这位跨界玩家正用行动打破流量规则，不讨好，不解释，只专注挑战下一个巅峰。6月11日，王一博终于露面了。这次他没有通过国内的社交平台，而是在 ins 上更新了一组照片。一消失就是好几个月，这一波直接把粉丝拉回关注名单。照片里他顶着一头泡面卷，炸毛的样子瞬间吸睛。网友炸了，第一反应是什么？这头发是认真的吗？还有人调侃，乍一看还以为零更新改行玩攀岩了。泡面头显眼不显眼不说，王一博的路线一目了然，不是耍帅，不是扮酷，甚至不在乎形象，他直接冲着挑战高峰去了。从照片来看，他是在某处峭壁上自拍，
身旁绝壁千仞，硬核户外玩家没跑。这种满不在乎，怎么说呢？有点酷，也有点不讲究。攀岩这种技术活，不是普通人能干的。王一博倒是干得顺风顺水，他看起来还挺享受。但问题来了，为什么是现在？为什么拉出泡面头加攀岩这个组合？有人猜，或许是想回归初心，跳脱圈子，找点不一样的节奏。也有人说，可能是工作压力太大，用这种方式宣泄。还有一种说法，纯粹就是玩呗，耿直人设上线。耿直这个词放王一博身上可谓恰到好处。王一博是什么人？圈内人都知道，我行我素是他的标签，从没有刻意迎合大众，也不常主动回应留言。这次的泡面头加攀岩组合，更像是他用行动说话，我就是这么随意。说到随意，粉丝可不随意。有人表白，不管你变成啥样，你还是我心里的那个王一博。也有人直言，这发型真的不行啊，赶紧换。然而，这些声音，王一博会在乎吗？大概率不会，毕竟这不是第一次了。还记得当年这就是街舞吧？王一博凭借超绝舞技圈粉无数，高冷帅气，一招一式，直接把观众迷得不行。但那个时候，他也并没有刻意讨好谁，只是专注在自己擅长的领域。所以说，王一博这次的攀岩，既是挑战，也是习惯，和娱乐圈里那些追逐名利的明星完全不同。有人在质疑演技，有人拼命争资源，他却跑去峭壁自拍。这心态，敢问还有谁比他更清醒？当然，清醒也许只是表面。外界看到的是王一博的自在，圈内人知道的是他的野心。攀岩是兴趣，或许，但这背后可能还有更深的故事。有人猜测，这次的露面可能是为新项目做铺垫。毕竟，王一博不是偶像那么简单，他同时是演员、舞者、赛车手。攀岩这种跨界元素，说不定将成为他下一个作品的亮点。而且，不得不提的是，娱乐圈的流量规则正在变化。王一博的这种不走寻常路，反而让他更有辨识度。但话说回来，不走寻常路的明星，有几个能一直走下去？圈内竞争激烈，有人拼颜值，有人拼演技，王一博拼什么？态度。态度固然重要，但光靠态度，能否再火10年？这就是问题。或许王一博自己也清楚，所以他才总在挑战自己。攀岩只是开始，接下来还有什么？没人知道。但可以肯定的是，王一博不会停下脚步。这就是他的风格，放弃传统，追求自我。至于泡面头，随便了。这个发型，帅不帅，显然不是他的重点。有网友评价，不管头发扎不扎，人家王一博就是敢玩。敢玩这件事，王一博做到了。这一次，王一博再一次用一张泡面头照片刷新了社交平台。从此前刻意打造的舞台冷峻形象，到这次随性自然的日常状态，他用最简洁、最真实的一面告诉观众，没有滤镜也能有魅力。这种瞬间引发的群众沸腾并非偶然，而是因为很多人看见了偶像身上的勇气。在人人都在精修人设、追求完美演出的时代，他选择做回自己，这本身就很打动人心。王一博素来以完美、克制、冷静见长，他的公众形象似乎总是高高在上。但这次的泡面头却成为粉丝津津乐道的话题。有人说，这才是生活中的他，接地气，让人感同身受。也有人夸，泡面头的他没带滤镜，仍有种不被定义的帅。这种新视角的呈现让人意识到，逃离刻板标签比制造视觉冲击更具穿透力。其实，泡面头本身并不新鲜，但放在王一博身上就不一样，因为他已经成为一种符号，一个极具辨识度的全能艺人。一旦他选择放下形象，就等于鼓励更多年轻人解除自己身上的标签枷锁，
尝试更真实的自己。无论是粉丝、路人，对于他的这个行为都会有或好奇、或惊喜、或欣赏的反应。这正是现代偶像的新意义。你可以高光照人，但也能自在松弛。更值得注意的是，这次精彩不在于话语，也不在于场景构造，而在于一个动态。他只更新了一条带泡面头的日常，却引发了上万条评论、成千图文内容、几百段模仿视频。微博、小红书、B 站纷纷被泡面王一博刷屏，这说明粉丝不再被动围观，而是主动成为传播者、创造者。因为这张图触发的共情实在强烈、现实而真实，让人愿意分享与讨论。如今的娱乐圈，热度容易堆凸，也容易坠落，而王一博这次用一种低调、从容的方式再一次热起来。粉丝喊封神，不仅是在称赞他的帅气，更是在赞赏他处事态度的独立与真实。当谁都不服就服他成为真情流露，其实是对他人格魅力的一种感激。他用行动告诉粉丝，他们不只是喜欢一个一线明星，而是认同一个真实、可被温柔理解的普通人。当然，也有人提出质疑，趁他还是偶像，还是频繁亮相，这是不是矫情营销？但真正的答案是，偶像也有普通一面，而普通一面更容易被真正看到。王一博并不需要把这张照片炒作成大片，也不刻意让他上热搜，他却自然触发了情绪。那不是策略，而是魅力，在偶像文化与真实生活之间找到了一条自洽路径。细想这一切，其实是一个时代在泛潮，人们不再满足于高冷、完美无瑕的人设，而更想看到偶像也掉链子、慵懒可共情。娱乐消费正在变，那些会玩形式、烧格局的艺人，不如一个会玩真实的艺人更能打动人。王一博的新动态也恰恰证明了这一点。热度可以复制，但真实不容易复制。这次泡面头事件也暴露出一个社会属性，年轻人越来越渴望连结感。他们对偶像的关注不再只是赞美颜值或追求光环，更期待从偶像的真实状态中获得释怀与认同。如果偶像能坦诚表达不完美，粉丝反而更愿意为之打 call。对于王一博而言，他再一次用实际行动表达选择，不迷失在所谓完美偶像的虚拟化流程里，不刻意制造形象裂缝，但也不拒绝自然发生的状态。当他从偶像滤镜里跳出来，粉丝反而看见了那个可以通连接地气的他。大家不再只热爱他，而是真心认同他的态度。写到这里，我想对每一个看这篇文字的人说，如果你在保存这条泡面头动态，如果你为他的真实点赞与模仿，那么你不是被表象吸住，而是在寻找那份真实可触的连接。你会因为他而明白，完美不是唯一标准，真实才更难能可贵。从某种意义上，王一博走在风口，他的选择影响更多人用更宽容且真诚的方式看待自己与他人。最后，我想说，真实值得勇敢，也值得被回报。偶像终归是人，放下滤镜，就是放下包袱。王一博这一次无意间扛起的，可能是一整代人的容貌焦虑。相信未来会有更多明星以真实自居，也愿你在他这个行为中找到生活更多可能。你也可以是一个有泡面头、有慵懒日子，仍然足够闪耀、足够动人的人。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